羊排。最近呢，酸甜可口，略带点点蒜的辣度，味道太赞了。看那个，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爽，来来，是不是该再来份面？等会儿晚上吃。这是腊八蒜，同样一个牌子的，这一袋是400克，去某宝上搜一下，29块就能买两袋，就能买这么两袋。小黄车左下角直接下单，29.9发5包。五袋，每一袋送的都是400克安保嘛，每一袋都是400克，29.9，只要在这个段子下单的都是29.9发5包，坏蛋包赔，安保们，酸甜口的，酸甜口的，老好吃了。这个颜色是醋泡的自然的颜色，没有任何。